收费站之所以要用水泥路面呢，是因为水泥路面有不可替代的优点，在不同的环境需求下肯定是要用不同的路面材料的。哎，这就像你平时喜欢穿的休闲点，但是去米其林餐厅就要穿正装了，两种风格都没有问题，场合不同需求不同罢了啊。收费站呢一般都会有限速，车子的速度呢要从每小时百公里抓一下减到个位数，那通过之后呢要就急剧爬升到每小时百公里，这个过程啊对路面的损耗是比较大的。水泥混凝土路面比沥青路面的强度更高，刚度更大，板体性能更好，所以被称之为刚性路面。现代道路路基路面工程中它有一个记载啊，汽车运动的时候轮胎对路面的压力为 0.63 到 0.77 兆帕。那我们国内呢 90% 以上的大货车都存在着超载现象啊，超载车辆对路面的压力甚至可以达到 1.2 兆帕啊。给你个概念，飞机哇怎么降落到地面上面呢，砰一下这么撞下来，那个冲击力一兆帕啊。那么在20摄氏度的情况下呢，沥青路面的这个抗压强度呢只有 2.5 到5兆帕，而水泥混凝土路面的抗压强度有30到40兆帕。那相同的压力下呢，肯定抗压能力差的路面更容易挂掉要坏啊。所以大家经常能在路上看到道路抢修施工补的什么沥青路面啊，那就像是一个300斤的胖子，你坐在普通的塑料小板凳上和金属的板凳上，那塑料板凳肯定是更容易被压坏的，对吧？那个沥青路面啊，在高温下面还很容易软化，哎，当这个温度超过45摄氏度的时候啊，路面上很容易产生车辙啊，这收费站的车流量很大的，来来去去更容易留下这个东西的。那有一篇这个文章啊，论文啊，浅谈沥青路面车辆危害和综合防治，它上面说的这个车辙不仅会影响行车的舒适性，还会在雨天聚集雨水影响行车安全啊。但水泥呢，它是一种惰性材料，它不会因为温度的变化而发生明显的变化，所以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另外呢，我们铺路用的都是石油沥青，虽然说这种沥青啊，在使用之前呢，经过了400摄氏度以上的蒸馏啊，所含的有毒物质会很少，但仍然是有高分子的碳氢化合物没有挥发出去的，这些物质呢有可能对人体有潜在的危害。这就像我们平时买的那个蔬菜，虽然洗了好几遍，但还是可能有农药残留的，短时间看不出来，长时间说不定对我们的身体依然会有影响啊。那这些有毒物质对驾驶员的影响可能不大，但是收费站的工作人员长期都要在这儿待着，对不对？那所以为了预防这种潜在危害的发生，收费站的路面选择水泥混凝土的材料也有这方面的考虑啊。这就好比卖菜的菜农嘛，这种的菜自己也是要吃的，但是留给自己吃的菜一般是不打农药的，就是为了防止长期的农药残留嘛，天天要跟这个人打交道，天天都要跟这个菜有接触，对吧？那么目前水泥路面的设计使用年限呢是20到40年，沥青路面呢是15年。那我们算是水泥生产大国，沥青呢反而倒是主要靠进口的，所以同样一立方米的原料，沥青混合料要1000到1200块钱，水泥混凝土呢倒反而只要500到600块钱好了。也就是说啊，同样修一条路，水泥路花的钱更少，使用时间还更长，那平均每年的使用成本也更低。就好比同样一款衣服，网上买比店里买便宜，还会送你一点小礼物，那当然大家都会选择到网上去买，对不对？那么除此之外啊，水泥路面后期养护也比沥青路面更方便，收费站地下呢都埋的什么称重设施啊、通信电缆啊、光缆都是有设备的，那在路面养护的时候是不能被破坏掉的。那再加上收费站广场的这个面积限制，这个就要求施工的时候只能采用小型的施工器械。哎，这是什么？铺沥青的时候不是要用压路机的吗？哎，这种东西不小的，那个你很明显在收费站是不太方便的，这么来回开来开去的，有些都开不过。水泥路面人工都可以铺啊，这就好像你平时喜欢穿皮鞋啊，觉得皮鞋锃锃亮很好看，你爬山你穿个试试看，还是老老实实穿运动鞋、旅游鞋、登山鞋了，对不对？山路不好走，穿运动鞋更方便，有个适合不适合的问题。那么有经验的朋友会感觉到水泥路上开起来这个噪音比柏油路上大，这个声音听起来很奇怪啊。道路噪音这个资料里面它的确证实啊，当这个车速从50公里每小时升到120公里每小时的时候啊，水泥混凝土路面的噪音啊比普通沥青路面要高 0.7 到 6.3 分贝左右啊。这个呢是因为水泥路面没有沥青路面那么多小的细孔，而这个轮胎滚过去的时候啊，路面空隙和轮胎花纹里面的空气啊，它就被压缩排出去了，形成了一个不稳定的气流，才会发出这种比较
高的奇奇怪怪的嗯嗯呲呲的这种声音啊。那另一方面啊，你车子刹车或者是快速启动的时候啊，由于这水泥路面的横缝啊、纵缝啊都是比较多的，那路面刚度又大，那么减震缓冲效果就差了，汽车胎面对于路面产生这种强烈的局部震动，哎，就会产生一些刺耳的尖叫，哎，这个就有点像我们那个网上面很流行的一只鸡很长那种，捏一下就啊，就是那个啊，大家自行脑补一下啊。那么之所以有这样的设计呢，主要是为了用噪音提醒其他车辆减速慢行，降低事故发生率啊。高速上开车轮胎爆胎了，到底怎么做才最安全，有没有操作是可以化险为夷的，哎，老司机各位伙伴朋友，哎，你如果有你的经验和心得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让大家也看一看。喜欢我这个视频的话呢，请点击屏幕中间的标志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呢大力点赞支持我，觉得这个有帮助的话转发给你的朋友和他一起分享，哎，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关于高速操作的小知识小技巧，点击画面右下角的播放列表就可以了。备胎说车，等你来玩。